OK，大家好，我是勇敢的心 BBK。这一期视频是准备和大家聊一下就职场的这个内卷关于这个职场的这个内卷，有的人很反感认为内卷的人都是公贼然后还有另外一部分可能觉得内卷是必须的，这个所谓吃的苦中苦，方为人上人然后我今天想就专门开一期，然后和大家聊一下我对职场内卷的一些看法我今天准备谈两个看法。对，第一个的话是对于大部分刚毕业的这种普通人，你的职场的这个头几年，这个卷是必须的只有卷你才能够比较好的生存下来你不在这个公司卷，你可能就得选择去另外一个公司卷，或者哪怕你换行，你不在这个行业卷，你可能就得去另外一个行业卷其实说白了各行各业都如此就对于大部分就普通家庭背景的同学，就你的职场前几年肯定是会被剥削一下的包括我也一样。对，只有等你被剥削了几年，然后你能力成长起来之后，对这个情况可能会才有所改观。就你能力起来之后，你可以拒绝那些很卷的一些工作或者环境或者你选择这个打不过就加入你成为一个小领导，然后你也去卷别人你去卷你自己的下属，把下面的兄弟弄得这个半死不活的，然后你向上管理做好一点，上面这个大领导对你还很满意虽然我不赞成这样，但我们现实生活中其实这样的领导很多。对，这里面可能有部分人就在他们还没有成为领导的时候，他们也很鄙视这样的领导结果最后活成了自己最讨厌的样子这个也没有办法。其实目前这个环境，你想要更好的生存下去，你就必须得做很多妥协也许甚至还会打破一些你曾经认为必须要接受的一些底线好 OK， 这个是我想聊的，就我的第一个看法就你刚踏入职场的这头几年，这个内卷你是避不开的除非你家里面有背景有资源。好，下面我讲我的这个第二个观点第二个观点是就尽可能的卷你自己，不要去卷你的同事什么叫这个卷自己呢就比如说你想培养自己的某方面技能，或者说什么技术提升一下之类的，就你一个人悄咪咪学就可以了，这个东西不需要告诉你的任何同事就拿我自己举例，就我之前可能看了很多价格课，或者说就积累能力早跃层之类的像我的这些计划在我做成之前，我没有对任何同事讲过，对，可能只有我的老婆知道，对，然后只有我做成之后，可能我会出于分享的目的，会和某些就我认为可能对他有用的这部分比较关系好的同事，我可能才会和他分享一下其实从这个人性的角度你提前把你的这些计划和你这个执行，你和你的同事来分享或者透露之类的，其实是没什么好处的有的同事可能他会冷嘲热讽，对然后有的同事可能他就根本无法理解你这个计划，就不了解你的思路，对，所谓这个道不同不相为谋他可能只是随口附和一下牛逼让你获得一些短暂的这种虚荣感就很少会有同事他会就真正的理解你这个计划，然后了解你的思路，对，然后对你的这个计划提出一些合理的一些什么改进建议之类的对你达成这个计划会有一个正向的作用反正以我这就10来年的这个工作经验的话，这样的同事是很少的所以我认为就大部分情况下，你的这个计划没有必要和你的同事来透露好，我再解释一下什么是叫不要卷你的这个同事在职场里面专门卷自己同事的人我们就把它称为公贼就明明就6点下班可以走的非得卷到9点卷到21点走之前还群里面问我们公司办公室这个灯的开关在哪里然后还有这个下班比上班还忙晚上11、12点还在群里面到处喊人，还有比如正常就可能需要5天做完的活，然后3天把它做完，做完之后恨不得就差拿个大喇叭告诉所有人我提前2天把这个事情做了，这个自己有冲劲，然后有激情，然后效率高，对，这个是个好事，这个也是工作能力强的一个表现。对，当你把这个事情提前做完之后，你巴不得让所有人知道，我觉得这个就没必要了我相信在任何地方可能都很少会有人喜欢和这样的人做同事我上面讲的这几个案例都是我的这个同事干过的毕竟我对吧，工作10多年，待的工地多了，待的林子多了什么样的鸟都见过以上就是今天我想就谈一下就关于内卷的2个看法总结起来就是就职场初期的朋友希望大家这个调整心态不要抱怨，该卷还是得卷然后你卷的这个目标最好是能够有助于你职场的这个可持续发展。然后第二部分是就任何情况下不要去卷你的同事，你把你同事卷跑了之后，说不定新来的同事比你还卷，你这个不是搬石头砸自己的脚吗？对，另外每个人随着年龄的增大，然后这个家庭责任的变重，对，你总会有这个精力不够卷不动的一天的，这种靠着去卷别人然后在职场生存的这种手段也是不可持续的。 OK， 好，今天要分享的就这么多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我们下期再见，好，拜拜。